新北市第26届爱在化妆新生奖的正盛会会展告颁奖典礼，伫新北市府六楼的大礼堂来盛大举办。这位优秀新奖画家得奖者，由新北市副市长陈纯进一个来颁奖表扬。这里去到明年6月底为止，伫新北市各地来展出，欢迎民众前往欣赏。一摆充满着生命力的画在眼前，让人忍不住将脚步慢下来，慢慢啊欣赏。新北市第26届爱在化妆新生奖的正盛会晚宴颁奖典礼，伫新北市大楼大礼堂盛大来举行。即届总共120位优秀的新奖画作会得奖者，由新北市副市长陈纯进一个颁奖表扬。爱在化妆的这个颁奖展演，其实我们是希望借着这样的活动，我们来肯定我们身心障碍者他们的艺术的天分。除了肯定新生奖的这个艺术天分，副市长陈纯进也表示，新北市政府积极照顾新生奖的者，预算编列不断提悬，甚至今年到明年拢编列超过70亿，希望透过多元的管道，更加全力扩大的照顾新生奖的者朋友。在今年跟明年，我们对于身心障碍者的预算编列都超过70亿新台币，所以由此可以看出，我们新北市政府对于我们身心障碍者的需求我们确实透过社会局，透过我们爱心大平台，透过我们不同的社区的关怀点能够更深入、更广泛的来提供这样的服务。这个得奖的新鲜奖的作品，在颁奖典礼了后，正式进入为期8个月的巡回展出。新北市政府四楼的独堂区为第一站，展出的期间为即日起到11月29号，欢迎民众踊跃前往来欣赏。记者罗伦宏、卢运璇采访报道。